咳嗽、哮喘与胃食管反流关系大。食物从胃里又返回到食管的现象，就叫胃食管反流。正常情况下，食管下段和贲门的连接区有一段下食管括约肌，这道闸门使人吃进去的饭菜，即使在倒立姿势下也不会从嘴里流出来。但如果闸门出现了故障，胃里的食物往上反流进入食管就容易多了，由此产生的各种异常病态反应或损伤，就是胃食管反流病。症状有哪些？1. 烧心，即胸骨后有温热、烧灼感，这是胃食管反流病最常见的信号。一半以上的胃食管反流病患者都存在烧心感觉，通常发生在饭后1至2小时。吃得过饱，进食了辛辣刺激性食物，或饭后上身前屈、卧位、用力屏气等，都会使这种情况加重。烧心的同时，还可能口中有酸苦味。2. 胸痛，表现为前胸痛，可延伸到背、左肩臂、颈和下颌，一般发生在饭后1小时左右。当身体屈曲、弯腰、下蹲、平卧或咳嗽时更容易发生，直立后或行走、喝水等能够缓解。胸痛与烧心、反酸、腹胀这些症状往往同时存在。3. 咽喉部不适，反流物可直接刺激咽喉部，出现咽喉部不适，常被误诊为咽炎。有咽炎总治不好，又找不到其他原因的患者，要考虑是否有的胃食管反流病的可能。4. 咳嗽、哮喘，部分胃食管反流病患者合并有咳嗽、支气管哮喘的症状，咳嗽多于夜间平卧时发生，表现为呛咳。这可能是由于反流物被误吸入气管，刺激气管黏膜而诱发咳嗽或哮喘。另外，反流物中含有细菌，吸入气管也可能导致支气管炎与肺炎的发生，引起咳嗽。发病因素。胃食管反流可能由胃部病变引起，比如食管下端的括约肌功能障碍、胃排空速度减慢、食管本身的蠕动功能下降，不能迅速清除反流物等。其实只要促进胃排空就能缓解，比如胃肠促动力药钩原酸末沙必利、快利，促进胃排空的同时，还能保护胃黏膜。如何预防？尽量少吃高脂肪食物，如巧克力、咖啡、糖果。戒烟和戒酒，少食多餐，餐后不宜立马躺下，睡前2至3小时最好不要进食。如果晚上容易反酸，最好把床头抬高10至20厘米。另外，就是心理因素。心理因素对消化系统的影响也非常大，如焦虑、抑郁都会使消化系统出现不良反应，所以在紧张的时候注意缓解压力也很重要。清风计划